恭喜呀，恭喜，好好发一发大财！欢迎来到 YA Diary， 快要过年了。没错，大家的红包、春联跟贺卡都准备好了吗？如果想要送出比较别出心裁的红包或者是年节贺卡的话，就一定要看这一集。对，看这集红包的外皮，跟着我们一起做。内馅的话，就是大家自己各自负责了。我们今天要准备的材料有。日日文创铺购买的笔尖温度烫金笔和它的金箔，以及纸博馆的和风有禅纸，还有在一般书店购买的装饰贴纸，以及我们多年以来收集的纸胶带们，包含了马鲁口勺画式的小动物和服，以及同事在疫情之前从日本带回来的贴纸，还有各种颜色的图画纸以及红包袋啦。那在我们卡片做到一个段落之后呢，我们要使用的是这一次的新朋友，这是我在闭关几个月之后送给自己的一个哈哈特礼烫金笔。我们来开箱一下，其实我也还不知道它怎么使用，一起来试试看。我这都长得不一样哎。对啊，所以我还说我那时候只买一包，很可惜。哎，这包超漂亮的哎。而且不觉得看起来很高贵吗？有吗？对啊，好啦，刺鼻。哦，纸，纸味，我很喜欢纸味。这首歌，海贝的天空，是有年纪的笑容哎、欸，是吗？是啦，是年轻的笑容，没错。我现在还年轻。我们现在来试试看我买的四种颜色的金箔写起来的效果会怎么样。四种颜色，看一下，期待吗？刺激。首先是金色，好成功哦！第二个是玫瑰金色，好看啊，多了。第三个是在写的时候，其实看不太出来它到底是什么东西，有那种点字的感觉。对，我有一种很迷茫的感觉，看一下效果怎么样。可以可以，颜色颜色。最后一个喽，是彩虹的颜色，不知道看怎么样。哦，这个很棒哎，这个超棒的，这个很好看。哇，试色，哎，这好看哎。哇，我觉得我买的很值得，是不是？红包袋运用有禅纸来做搭配。然后我要搭配的是 Maruko 小画室的和服小动物。
部的部分呢，我是使用金色有特殊花纹的纸板来进行制作。那额外呢，我也加入了一些装饰，从下岛买回来的有年节气氛的纸胶带，而且还有这种可爱的小花、小叶子等等，拼凑出这样子一个充满春意的贺卡。那在红包部分的话呢，我们来看到底下，我首先使用了金色和红色的纸张，把它们的这个波浪形呢拿出来做一个斜切的设计。再来呢，就是我跟 A 这次的共同元素有蚕纸，我按照这个图案呢将它的波浪纹剪出来，并且跟刚刚的斜切设计做搭配，就非常的有层次感。那主轴呢，我们当然也是给它一只 Maluko 小画室的小主角，它在这个有蚕纸上呢就很像站在云端，旁边装饰一些也是用有蚕纸剪出来的这种菱形小方块，再搭配上这样子红色的小花做一个点缀，整体呢就希望带出一种小巧精致的感觉。那这次比较特别呢，我也把封口这边用贴纸装饰起来，这样是不是比较特别呢？首先我这张贺卡呢，它的设计概念呢其实和我妹她那张卡片是同一个系列的，都是两张纸的堆叠，金色还有红色。我们希望可以用最经典的物件呢来完成一张又喜气又贵气的贺卡，所以我们同样都选择了 Maluko 小画室的和服小动物来当成卡片主角。那这一些的话呢，我是从有蚕纸上面挑选一些比较适合的小花卉剪下来粘贴在这。那至于这个呢，就是用 Missia 的印章，我先盖在白纸上面，再把它剪下来使用。至于这边呢，我原本规划就是要使用这个印章，但是因为盖上去啊没有很显色，所以我再搭配烫金笔把它描起来，结果看起来还不错。那再来是看到我们的红包袋啦，红包袋也同样是使用到了有蚕纸、Maluko 小画室的这个纸胶带还有烫金笔这三个元素来使用的。那这张有蚕纸呢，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它和这边的小花朵是同一张素材上面截取下来的哦。至于这个贺年，同样是利用到烫金笔跟印章的搭配所制作出来的效果。那既然这个红包袋它左半边是走这种大气的感觉，所以旁边呢我又再剪了一些有蚕纸的小花来做一些点缀，让它更充满一些年节的气氛。这次呢在有蚕纸上面我们做了非常好的应用，因为它里面一包有非常多不同的设计，那非常适合这种年节的应用。再来呢，我觉得烫金笔非常出色，你看它现在在这边呈现出来的效果啊非常明显，那它未来呢也可以使用到像是皮革啊或是其他媒材上面使用。这一回我们基本上会使用到的素材就是纸张之外呢，那还有就是两卷纸胶带以及几张有蚕纸，再来就是印章或者是烫金笔的搭配，这样简单的素材呢，我们就可以完成像这样子看起来很丰富的卡片。也欢迎大家趁着过年之前赶快做起来。恭喜呀，恭喜，好好发发大财的愿望一下。恭喜呀，恭喜，好好发一发大财。欢迎到 YA Diary。然后我就忘了。年初年末呢，真的非常的忙碌，已经很久没有动手做一些手作啦。趁下个星期过年前夕呢，我们赶快做起来吧。希望呢，今天分享的东西大家都可以回家试试看。如果你有任何问题或是成果想要分享给我们的话，都非常的欢迎。恭喜发财，新年好啊！好，大家下次见，拜拜。